听好了，お前の命は今終わった。你的成绩非常低，这表明你没有足够努力。風の動きを読み、空気のささやきを聞く。所以你们都要在这里观夜学习。ファイナルモード。没有借口，没有离开，否则。哦，老师走掉了，他的字幕跟语音完全配不了呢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神灵，我们今天要玩严格系列，严格恐怖系列。我们以前玩过严格的恐怖老爸、严格的恐怖老妈、严格的恐怖阿嬷，还有更多更多。之前也有玩过图书管理员之类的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来玩严格的恐怖老师啦。终于轮到老师啦！我们呢被留校观察了，我们必须在学校半夜的时候学习呀、啊，现在是晚上十一点。晚上十一点在学校学习，我可以举报这间学校吗？请问现在呢，我们要收集这个纸条。哎，老师在睡觉，这什么纸条啊？做了你的功课，收集了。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个学校啊，这边就是我们班级 ，OK， 这边就是校门口吧，我不能出去。可恶，放我出去！我妈妈很担心我的。这边是储藏室，哦，这边有那个发电机，我们以后来，我们要补充电源的吧？之后要补充电源的。Skippy 的厕所，啊，这边就是厕所啦，就普通的厕所啦，没有什么 Skippy 的人头啦哦。哦，可以的呢。诶，难道我们还需要拉屎的？这边是饮水机，在这里，我们之后需要喝水，要拿杯来喝水。这边是图书馆，图书馆，也许我们之后还拿书吗？不知道。这边还有地下室哎。地下室有什么？哦，食物，我食物要来地下室拿的，豆子，你看，哦，我们要先记住这些东西啊，待会要做的。我们每次玩这个奇怪的恐怖系列呢，都是要注意左下角这个饥饿度、口渴值、氧气度，还有睡眠。这次没有睡眠嘛，我们不用管睡眠，我们就需要管理这些，那边躲避他们的追逐啊。剩下最后一张，这边楼上有休息室。所以哦，这边才是吃东西的休息室。那么这边呢，邪恶先生就是这个老师的原理呢，不知道什么。好，我们收集完最后一张之后呢，需要干嘛？将图书馆的书带到书桌。OK OK。哦，我们要读书给老师看嘛，所以需要假装一下，要拿书本。哎咻！哎咻！哎咻啊！放给每个学生。哎咻，哎咻。所以我待会应该是随便做一张桌子就可以了吧？只要读书就好了。放在这里，放在这里。OK， 好了。接下来呢？黄金法则，以你希望被对待方式来对待他人哦，这是一个不错的词语啊！啦啦。来，我们还要加这个发电机啊，要补充我们的氧气的。啊，所以我们要拿着这个，好，拿着一个。嗯哼。然后我们还需要喝水的。所以我们需要准备杯子，然后来装水喝。哦，需要的，所以我们需要拿，可以拿几个啊？只可以拿一个。然后我们还需要去楼上拿一些食物，拿一些食物 ，OK。然后吃汉堡，喵喵喵喵喵喵喵。然后这我们还去教室学习。好，就这样了，我们要做的事情，待会呢？我们就要一直读书，读到早上六点吧。但是呢，这个游戏每次都有一个重点，就是呢，这个监督我们的人，老爸、老妈、阿嬷，甚至是老师，他们都会被鬼附身，被一个奇怪死神附身。所以，我们待会看一下，还会被什么附身吧。写作业，嗯，读书，读书，嗯，我会考好成绩的，老师放心啦。啊，生存至六点。嗯，读书，读书，嗯，老师没有被鬼附身。哦，当老师来时，如果不学习，你就会死；不喝水也会死，不上班也会死。你还需要大便，不大便也会死。还有加油，要加油，不然学校会爆炸。What the hell？ 哦，这是我们手电筒。可是老师没有拜鬼附身啊，所以应该不用管这么多吧？前面几个老爸老妈的系列，我们会被他们追杀，就是因为他们被鬼附身，或者是吃错药。可是这个老师好像很正常啊，所以应该不会生气的吧？他会用爱的教育。寻找厕所或死亡，我要拉屎了，我要拉屎了，老师啊，老师啊，等下，我要拉屎了，等下，我在读书啊，在读书，
快点，上面我大便喷出来了，快点，老师你快点关，大便喷出来了，大便，大便来，老师，老师 hello， OK OK OK， 啊，不要不要不要，哎，我被捉了，哎，我被捉了，直接死掉了，没有惊吓画面那些的吗？我死掉了。啊，睡觉了，他正在睡觉，屁嘞，这最好是睡觉啦。哦，我死掉了，不要再杀就死掉了，再来一次，这次我们要努力学习啊 ，OK， 不是，我们要努力想办法大便。好，挺好的，这个疯狂的老师一直在拿着尺打的，很像光头老师的，他也是光头的，没关系。这是我们有伙伴了，有伙伴一起来了啊！你跟我一起留校观察的，好吧？那么我们继续加油吧，待会不要给我抢厕所啊，知道吗？厕所啊，厕所只有一个呢，我们待会真的要抢的，哎呦！鲁叔来，这次我们加油，这次一定要努力啊！寻找厕所或死亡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先上，我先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不要给我抢！哎，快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我要上厕所，起来！起来！啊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哈哈哈哈，没事没事，走走走，我们去休息吧，去做作业，做作业啊，努力读书，努力学习，嗯，努力努力啊！你也跟我一样留校观察的吧？你不想再被留第二天了吧？所以今晚好好学习，明天早上然后通过了老师的考试，就可以不用再留校了。哎，等下等下，我换的，我越拉屎，我越拉屎，我屎也太多了吧！啊，真爽！啊，拉完，哎，拉完，我要喝东西，你要喝吗？走啊，我们去拿水喝。嗯，你要吃东西吗？不吃吗？我自己拿，我自己吃好了、哦。哎，水阿秋，水阿秋，救命！救命！为什么你们阿秋？水阿秋的水。没事的，没有人读书，没有，哎不，没有人做其他东西，大家都在读书啊！你看，隔壁你的书在隔壁，老师回去睡觉了啊！走走走，我们去吃东西，你看，嗯，吃不饱没？哎，我要一个汉堡，这是老师准备的汉堡吗？真爽啊！吃一个拿一个，哎，有人拉屎了，哈哈，拉屎了，你去拉屎吧，我去准备氧气一下。来，我来准备氧气。OK， 先拿这一桶啊。氧气不错的氧气，我有照顾好了。那么我们现在不要读书，不要读书，我们是坏小孩。耶耶耶耶耶！老师的电脑，老师 Roblox， 他在看 Roblox 的影片，你们看，你看他看 Roblox 一个人在喝咖啡，就这样。哦，两点了，两点了，加油，我们可以的。OK。老师来，老师来，老师来！哎，我要读书，读书！哎，内卷，内卷！你毒死你，毒死你！哎，光头老师，他刚刚到处乱跑，我打小报告，他拿着尺，然后也是光头的，光头老师吧 ？OK， 喝水或死亡。哎，你口渴了是不是？喝水，我也来喝，再喝多一杯，喝多一杯，喝多一杯，喝好多杯哦。那我肚子也饿了，而且我很久没有拉屎了呢。你一定拉两次了，不是吗？什么声音啊？啊，完了完了，我要拉屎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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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拉屎了，原来是我肚子痛的声音，腹泻的声音啊！哎，你先过，你过，不是不是不是，你快点快点，你先过发电机，快点，我拉屎我拉屎，啊啊，发电机发电机发电机，别别别，这么大声了，老师在睡哦。老师也太会睡了吧！再喝多一杯水。你看这边有沙发呢，我们坐这边舒服不好吗？哦，啊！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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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老师换个座位了，你应该不知道的吧？不知道的，不知道的。嗯，老师这个单词很难学习呢哦。嗯，老师来水叮响，哎。这位学生刚刚是坐那里的吗？嗯，我也忘记了，因为刚刚我也打瞌睡啊哦。
OK， 走，我们去喝一杯水，吃个汉堡。我听到拉肚子的声音了，我先去拉。我肚子也太会痛了吧？奇怪，那个汉堡有加泻药了。OK， 我剩下最后一根呢，我拿着。嘿嘿，要是我死了，你就没得玩了。又不对，是不是有泻药啊？给我吃一下。我肠胃不舒服呢，非常的。这个水是不是有加泻药啊？走，读书。嘿嘿，我的头呢？不，我的头是一个相机啊，就跟每个 YouTuber 一样，头就是相机。十点了，加油，可以的。我先去拉屎。OK。可是剩下最后一瓶了呢，反正加不满我们加吧。剩下最后一小时，可以的。跟着我没问题的，来，我带你登朵狼。完了，我听到腹泻的声音了，我肚子也太糟糕了吧！不要跟我抢，我的厕所。啊！等下，Hello。我们没有氧气了，但是应该 OK 了。严格的恐怖老师要结束了，耶！可是老师没有被附身，你干嘛这么凶啊？你没有被鬼附身，奇怪嘞。OK， 门开，快离开，离开吗？最后六点了，现在怎么办？现在，我们还剩多一个小时啊！开门离开，耶！老师在睡觉，过程老师。八十，六点了，应该是其他人来上课吧？我要回家，为什么在这边？我要回家，才刚通关耶！严格恐怖老师，但是他做人真的没有被吓到画面吗？我们在尝试多一次被他捉到啊！我在读书，时间到了午夜，学校灯就自动关起来了，这什么鬼学校？还把我留在学校观察什么鬼啦？来，老师来坐，老师，地下室的东西到底是什么用的？不能吃的呢。等一下，我肚子痛了，等一下。啊，我想被老师杀死啊，而不是肚子憋着大便死掉啊。为什么你不会拉屎在裤子上吗？为什么直接死掉？真是的，老师，不要急，我这边来，光头老师，把我趴死了哦！你要去哪里？回去睡觉，这是睡觉，这就是睡觉，笑成这副鸟样，还跟我睡觉，好吧。那么另外一个死亡方式是我们很好奇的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听好了，我接下来呢要对学校做一件非常非常严重的事情，是每个学生都想对学校做的事情啊！应该不是每个学生，但是大多数学生都想这么对学校做的。嘿，趁你还可以笑的时候，赶快笑吧，老师。我们在这边呢，可以知道。如果老师来的时候我们不学习会死，不喝水不吃东西不大便会死，但是有这一个非常非常特别，如果我们不给发电机加油的话，学校最爆炸才死掉的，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学校究竟会不会爆炸吗？哈哈哈哈哈，梦寐以求的啊，不拉屎会死掉，不会爆炸，肚子不会爆炸那些，但是呢不管发电机就会爆炸，发电机是制造氧气给我们的吧，但是为什么会爆炸呢？让我们来看吧！爆炸！老师，我觉得有些事情你竟然是自己做的，发电机在哔哔响了！你听到了吧？你竟然是自己去加煤气啊！不加，哎呦，不加呢！跑回去睡觉。
蛮大胆的嘛，老师。我要拉屎了，但是又要爆炸了。我要在厕所里面爆炸屎。不要，我要去看。爆炸，爆炸！加油，加油 ！Happy birthday！ 老师在睡觉。哇！爆炸啊！为什么没有被炸死？老师，只要我在下面被炸死而已。老师，等一下，氧气没了啊！你不用氧气了，老师，什么鬼啦？你给我炸掉啦！梦寐以求在学校居然没有，可恶！